北京时间11月6日，火箭在主场以137-110大胜爵士。火箭的周琦替补出场5分钟，二投一中，得到4分。进攻端，周琦还是会出现拿不住球的毛病，这也说明他的力量依然有待增强。第四节还剩2分44秒，周琦在前场得球，面对爵士的防守球员，周琦运一下球并试图突破，可惜刚运一下球，然后和防守球员进行身体对抗之后，周琦的球就丢了，出现了一次失误，也浪费了一次很好的进攻机会。本节还剩1分32秒，周琦又获得一个非常好的得分机会，当时他在篮下接到队友的传球并试图完成一个快攻上篮，但由于身边有爵士球员起跳干扰，而且在空中有一些身体对抗，结果周琦的打板上篮没有进，非常可惜。其实从这两次进攻可以明显看出周琦的力量有待增强，特别是上肢力量，在对抗还不算特别激烈的情况下，周琦都出现了拿不住球，这不禁让人联想到当初的阿联以及刚进联盟不久的姚明，他们也存在这样的问题，就是在身体对抗之后容易丢球。看来周琦跟他们一样，都需要增加手指手腕以及上臂小肌肉群的力量训练。不过周琦还很年轻，只要能继续努力增加力量，他在球场上会打得更加自信。罗森。